幸福了，老婆。我爱你，无畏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余生。月儿，起来吃饭啊，饭都做好了。我不吃，吃什么吃？又怎么搞的啊？那人家过情人节又出去吃，又出去喝，又买花的，你这倒好。你看你讲那话，吃饭。不吃，不饿，你吃去吧。你不吃拉倒啊、哦！不吃你就给睡着吧，我不管你了。小样的，还跟我发脾气。今天是2月14号，情人节，我记得清清楚楚，我忘不了。其实女人，就那点小心思。走，兄弟们，买礼物去。忘了是怎么开始，也许就是对你有一种感觉。我先准备准备，等我下楼遇到一个惊喜。一生生爱上你，你真的很简单。爱的彼岸天黑，一切准备就绪，全搁后面了。你喊他去。是是月月。快怎么样？那今天的情人节忙着过了，怎么还是没过嘛？怎么样？好看吗？你行了，你。如果这就是爱情，我都知道。只要真心贴真心，就能遇到。慢慢的看着你就往爬上云霄。幸福了，老公。我会朝着宠坏你的。怎么这个样子不好爽啊，以后再讲啊，以后再讲，走出去吃饭。平平淡淡简单的幸福，不会再有孤独，最漫长